大家好，今天分享的文章是心宽人自安，得失皆随缘。人生如天气，不管是阳光灿烂还是聚散无常，有一份好心情是人生唯一不能被剥夺的财富。豁达是生存的艺术，更是一种待人处事的思维方式。人生在紧要关头，选择与豁达为伴，就像收获心灵的一方乐土和澄净和谐的氛围，放开心胸，得到的是整个世界。你想要胜似闲庭信步，就得有开阔的胸襟。人想抵制诱惑，知进知退，淡然处理遇到的难题，对他人就得理解和宽容，因为善待他人就是善待自己。既然你懂得人生的领悟，就应该从容对待困难和挫折，在他人面前不必为做错一件事而惴惴不安，不必为说错一句话而担惊受怕。听到诽谤谗言一笑置之，听到逆耳忠言报以感谢，只要心中有爱，就有容人之量。人生像五彩绚丽的舞台，有众星捧月的主角，也有默默无闻的配角。生活在人世间，艳阳和风雨交织，得志和失意交错。我们一定要在醒悟中拓展心胸，静观花开花落，淡看云卷云舒，不要生存的那么狭隘，在愤世嫉俗、怨天恨地中挣扎是最凄惨的结果。不要轻易地去讨厌别人，因为让对方受伤的同时，自己也会受伤。一个人不能以客观公正的眼光看待事物时，你所触及的是狭隘的一角，你所塑造的是狭隘的自我。智者从别人的长处中学习，愚者常从别人的缺点中寻找无聊的慰藉。每个人只有看到自己的不足时，才会用平和的心态正确去看待问题。因为你了解了世界的广阔，你才能在你身边营造出一个求同存异、和而不同的世界，宁静而淡泊。不要轻言你是在为谁付出和牺牲，人生是一场与任何人无关的独自历程。一路走来，我们熟悉了陌生的面孔，遇人无数，有些成了我们忘不掉的背影，有些成了我们一生的风景。孤独也好，寂寞也好，我们学会了欣赏和宽容。通过一段旅程的亲自体验，才知道哪里是沙漠，哪里是绿洲。我们凭着旺盛的精力，将开垦出一片神奇的土地。时光留不住昨天，放下一切，让心归零，怎么高兴怎么过，不辜负自己就是最好的生活状态。做个知足常乐的人，拥有的就满足，得不到的就看开，不取悦谁，也不为谁而卑微。俗话说，昨天的太阳晒不干今天的衣裳，明天的风雨淋不到当下的自己。是啊，你若盛开，清风自来，你若精彩，天自安排，让心永远是纯净归零的状态，慢慢渗透这一花一草一天堂的尘世。人生不管是顺境还是逆境，心态决定一切，陈旧繁杂的事到了明天都是故事。只要我们始终心怀阳光，驱散阴霾，学会经常打扫自己的心灵，心灵将会是一泓清泉，款款抹去彼此一时的敌视，使人冷静清醒。在这个世界里，正因为有了宽容，所以一切都那么美好。好，刚才我们分享的文章是心宽人自安，得失皆随缘，来源网络，感谢收看。